受伤了，需要医疗兵。ストロトが敵の手に落ちた。发现了一名敌兵。发现敌军车辆。医疗兵，我需要医疗兵。必要な物資を回収しない。作戦に戻れ。需要医疗兵。非常感谢你，兄弟。
发现了一名敌兵。あれは我々のものだ。敵の捕獲、敵の戦車だ。快来攻击这个目标！报告。